台积电、大力光、群创、大地 KY、核心这五大上市柜公司就是堪称今年前三季业绩的五大天王。科技双权指股台积电跟大力光获利稳定，台积电前三季税后盈余2438.25亿，相较去年同期获利增加97.79亿，年增4.18%，荣登获利王。而股王大力光前三季 EPS 达129.48元，远优于去年同期的106.41元，登上绩效王宝座。3D 感测如果增加后镜头，其实就是增加 AR 的功能，对于大力光基本上也是个利多。另外，面板产业前景看好，群创今年前三季盈余327.33亿，相较于去年同期亏损89.98亿，由亏转盈成为转机王。另外，大地 KY 深耕大陆幼教市场商机，成为盈利率王。而光电厂核心今年前三季毛利率16.48%，则是登上毛利率王。同期前三季毛利率是负的超过20%，但是呢，今年前三季超过正的。跟着节奏，国寿员工开心摇摆，现在这个消息要更嗨了。国泰人寿投资国内外股市，前三季已经获利超过500亿，还有超过1200亿未实现，全年投报率上看20%，就是看好股市行情。就连富邦金控董事长蔡明兴也乐观看待。虽然这个股市已经涨到超过10000点，但是因为整体这个上市公司的获利是成长更快，所以相对本益比并没有特别提高。认为台股仍有成长空间，是非常好的投资环境。不过15号外资卖超137亿，创5个月新高，就盼能快点找回投资人信心，为台股注入强心针。东森财经新闻张就是张世奎综合报道。